日出，近半山，夕阳近，夕阳远。狗不教，性乃迁。脚之道，贵以专。夕盲目，则立处。自不学，断子杼。独燕山，游一番。教五子，命祖阳。阳不教，父之过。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子不学，非所以。幼不学，老何为？鱼不啄，不长其。人不学，不知义。为人子，方少时。亲师友，惜礼矣。谢谢大家。